说起广式美食，永远绕不开的两个字就是汤和包。广东人爱煲汤，饭前一碗鲜汤才能打开广东人的味蕾，而要熬出一锅浓汤，煲又是必不可少的烹饪工具。汤宝煲便是凝聚了广式精华的全新餐饮品牌，慢火现煲，老广味道，汤宝煲数字餐厅将为您带来最纯正浓郁的广式美食。汤宝煲数字餐厅有两道不得不点的传统美食，猪肚鸡汤和广式煲仔饭。汤宝煲猪肚鸡汤，精选宁夏枸杞、金丝枣、上等猪肚与走地鸡，经过多道工序精心处理，再以秘制汤底慢火炖煮数小时，直至肉质酥软，汤汁浓郁。这是凝聚厨师心血的匠心之作，每一口都充满了对传统的致敬，每一刻都流溢出对美好的追求。汤宝煲广式煲仔饭，精选来自泰国的香米，覆盖原汁原味的广式辣味，在砂锅煲里小火慢炖，终于烹饪出拥有黄金锅巴、充满浓郁老广味道的煲仔饭。烹饪煲仔饭不仅是一种技艺，更是一门艺术。汤宝煲广式煲仔饭就是对这门艺术的经典传承。汤宝煲数字餐厅在传承经典的同时，也积极进行餐厅的数字化转型，成为全球首批引入数字资产支付的新型餐厅。通过数字资产，汤宝煲的客户在享受汤的鲜美、煲的美味的同时，还能获得会长大的数字金元宝。人间烟火味，最抚凡人心。汤宝煲数字餐厅用慢火现煲出最纯正的老广味道，用热腾腾的美食温暖着每一位食客的心和胃，守护着每个人暖暖的幸福。